好难呀！小破车天天修。但是它这个有非常刺耳的声音，没修之前都一点问题都没有，肯定是没装好。啊，可难过了。我那个就是前2天不是去售后维修嘛，维修完了之后呢，这刚开，之前的时候都在市区里边开，然后就是那个就觉得有异响，但是没当回事儿，想的是可能是刹车盘没磨合好嘛。然后现在它是什么情况？就是气囊故障灯又亮了，气囊故障灯亮了也就算了吧。它那个就是一踩油门，它那个声音就会有那种刺耳的声音，然后踩刹车踩离合就没有那个声音。就是打电话的时候他们说离合器什么之类的坏了吧，还是什么轴承什么什么坏了吧，让我过去再重新检查一下。本来说找个地方剪视频来的，现在又要把车开回去了，心累呀。但是它这个有非常刺耳的声音，没修之前都一点问题都没有，肯定是没装好。哎，好心累呀！停在哪边去？停这儿吗？上去吗？停哪儿？哎，到了。要停上去吗？我说要停上去吗？什么问题？就是不是上次不是保养过后，嗯就是我踩油门的时候，它老是有异响，特别的响，哦但不是一直响。那你现在开着还可以试得出来吗？你可以开着去溜一圈去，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它反正就是能，你现在能听到声音吗？没有，你现在没听到声音吧？你都不启动了，它怎么会？它那个就是我怎么听那个声音听久了，我耳朵还在回响，还在有那个回鸣，就是它经常是那种就是有异响，然后踩离合和刹车的时候反而没有。踩离合和刹车没有，我怀疑是不是刹车片装反了。刹车片如果装反，比方说我现在可以开，它马上就会响的不？但它不是一直响。我还刚开始的时候，就是你不是从你们这儿开走的时候吗？那时候响，我以为是那个老大爷的自行车还摩托车响呢。那比方说现在可以试得出来吗？你可以开个5、6公里的样子吧，你可以开一下。还那么远呢？因为它不是一直响。如果是片的话，装不好它马上就会响的。因为我不能，哎呦，忘记那个了。因为我不能保证说它立马就响。它会响的，刚才我帮你试一下看看。行，给。那你刚才开过来，它会响的吗？响了呀，肯定响了呀，不响我肯定不说呀。然后我就说赶紧来看一下，别的是其他什么原因。但我就觉得可能是刹车片的问题，因为我来的时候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它除了换了刹车片，其他的就没动了呀，没动其他的了呀。那我顶起来断了。对，不知道什么问题，反正它就，哎。顶起来断了。嗯，哎，帮我把手机给我好了，那个有那个手机，这个手机没关系，那个手机，打个电话什么的，谢谢啊。现在先让师傅帮我试一下。哎，我以为是师傅开出去试呢，是不是上架的试？我以为他是开出去试呢。师傅去试车了，看等一会儿什么个情况。好难呀，小破车天天修。买了个小破车，天天修，天天修。今天风好大呀，还是个阴天，没有下雨，预告说有雨，结果没有下。跟师傅一起去试一下，不知道具体原因在哪里。哎呀，好难呀！像正常这种磨刹车片的那个异响，它会不会因为刹车片里面杂质比较多？杂质一般，如果是正常杂质，它磨得不平，它也会有这吱吱吱的响。但是一般的话，你把它处理过的话，它就你把窗户打开，现在就应该跟我，你看，你听到没？哪个？你听到没？听到没？有。你听
叽叽叽这个。啊，对对对对。能听到吧？它这是低，这是最低声音的，还有更刺耳的。能听到吧？关窗下。虽然跟师傅一起出去了一圈之后，确定了车子的声音异响，但是并没有确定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，所以最终师傅决定把车开回来之后检查一下刹车盘。没想到却意外的发现车胎上面扎了一颗钉子。哇，这里有一个钉子，但这个钉子在哪里弄的不知道呀。这钉子拔出来肯定漏气，肯定漏气。漏气的话，我根本就开不到他们那个地方去啊。等下子就在那里讲，有漏的话我就帮你漏你，那我就把你转扭回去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还没扭回去。扭一下，别人会漏啊。等下子开到那里补就可以了。你现在没有补胎，不能扭。哎，要不这样吧，要不我直接把胎拿过去补了再拿回来不就行了？你这里你不方便呢？你方便喽？我滚过去不就行了？太远，100米怎么滚？100米，几百米还好吧？100米，100米还好，100米算个啥？你，那如果开个电单车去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那省得就那个了，不然的话就，哎，怎么会扎到这个呢？都不知道。应该可能就是这个响，因为它开起来滴滴，所以说你说为什么有时候响，或者有时候它不响，可能就是这个。它是怎么弄上去的都不知道。这砸进去的。这补还能有用吗？有啊，有。补可以用是吧？从里面补吧。对呀。完了，找原因找不着原因。你骑电单车拿去。可以。你知道？我好久没骑过电动车了，然后。老板说，他把我，哎呀，就是我好久没骑过电动车了，我都不会骑了。然后老板说他把我骑过去，然后老板直接把我送过去了。哎，太感动了，好人多啊，太好了。这么快就补好了，不知道会不会有影响。不知道补好之后还会不会有影响呢？好了，先出去溜一圈试一试，看看还会不会有声音。右转。出去转了一圈之后，发现虽然车子依然有异响，但是声音小了很多。我感觉还是很庆幸的，因为车子的异响发现了车胎的问题，不然的话很有可能造成很大的安全隐患，可能很久之后我都不一定会发现。虽然车子的故障灯又亮了，但是这不影响开，所以这一次我就不纠结了。我的胎压故障灯，还有我的这个气囊灯又亮了，太心累了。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。